传播了哈，那消费者会更安心。当然，我们也不能说只靠捐赠这样，我们做生意也是要有自我的自主能力嘛。所以我们在一个月后，我们摊商就会自主来购买这样的一个试剂。那只是我说真的哈，我们陈董事长的佛心来着，他不只是捐赠这一千剂，他特别还以夜市跟三千的一些专案价。给我们摊商朋友，给我们商圈朋友，像今天我特别感谢，为什么这么多店家来？因为我相信他们也来听这个需求哈，我来。